堪称最多人接触过的中药材，就连逛个夜市都能看到它的招牌。普及的程度不禁让你想问啊，甘草不是食品吗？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Rex 陪你一起了解。为什么手举起来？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Rex 陪你一起了解香料多少事，欢迎回到我们香料 Q&A 36集。嗯耶，不是香料 Q&A 吗？怎么突然间讲甘草？我跟你讲，甘草它可是香料的妈鸡妈。好了，影片开始前记得帮我按下订阅并开小铃铛，我们才不会擦身而过哦。一听到我要讲甘草，你是不是脑子只想到甘草巴拉？还有吗？甘草粉，没了吧？其实甘草它的用处超多。开头的时候不是有讲到吗？甘草是最多人接触过的中药材。你可能会觉得最多人接触过应该是枸杞跟红枣吧？对于一个不常吃中药的人来说，枸杞跟红枣它是不太会接触到的。可是他连吃个水果都会附上甘草粉，哎，沾个两下。因为甘草巴拉的关系，甘草粉的普及程度已经让部分人觉得甘草它根本就是个食品，就跟梅子粉的梅子一样，而却遗忘了它中药材的身份。它可是本草备药的第二味。讲到甘草粉呢，我们这边补充一下，有些人可能会觉得，哎，吃点甘草粉有益身体健康啊。可是坊间的甘草粉其实它的甘草的含量比较少，它大部分是糖啊、盐啊、梅子粉，所以虽然好吃，不过适量。甘草你要直接讲它是食品其实也可以，因为甘草本身就是药食两用的中药材。上次有粉丝留言说想要听硬一点的知识，我们这次就稍微深入一点，不准推定哦。你讲甘草是药食两用，那我要怎么去分辨我买的甘草到底是药用还是食用，是中药还是食品呢？我这边教你三个方法。第一个是输入许可证，第二个是检验报告，第三个就是标签。我们先讲输入许可证，如果它是食品的话，它就有一个 FDA 的食品输入许可证；如果它是中药的话，它自然就没有这一张。第二个的话，我们看检验报告，因为食品的规范跟中药的规范是不一样的。食品的话，它是380几项的农产检验；如果是中药的话，它就是总重金属。第三个也是最简单的，就是标签，包装拿起来，后面标签，如果是中药的话，它就会写制造日期；如果是食品的话，它就会写有效期限。那中药跟食品有什么差别？就差一检验报告，基本上效用都是一样。嗯耶，我们来讲甘草的产地。甘草的产地在山西、甘肃、内蒙古跟新疆。产地对甘草本身的价格影响并不大，会影响到甘草的价格的主要两种，第一种就是它的大小片，大小片就是你常听到的乙丙丁次片，它就是分它的大小片，可它这个价格影响并不大，就是10块20块在跳而已。真正影响价格最多的就是甘草还有分家种跟粮外，白话文来讲，家种就是自己种，粮外就是野生的。那你会说，哦，而且头家没外公半野生的呢，半野生半野生就是插在野生的地上。但是有人雇，简单讲，有人雇就是家种，没有人雇就是粮外。粮外的价格是家种的大概2倍多。野生里面还有分成红皮跟黑皮，红的就比较甜，黑的就带点苦味。那你可能会问说，那我要怎么去分辨家种跟粮外？最简单的方式当然是看价格嘛，比较贵的就是粮外的啊。你安尼搞顶一波搞，家种的通常它的表面会比较平滑，粮外的就是野生的，它表面会比较粗糙。甘草是不是一门很深的学问呢？自己够硬的吧？好啦，我们来讲应用。我们前面有讲到甘草它是香料的好朋友嘛，可是你味道听到现在都没有听到跟香料有什么关系，我现在就来告诉你，甘草它在香料搭配里面它有一个综合的效果。像我们上一集提到的五香粉，你就可以搭配甘草来做往后的延伸，前面当基底嘛，甘草当中间的综合者，然后后面加上复杂香，十三香里面也可以加甘草。甘草在料理里面也很常被当作基底，像说火锅的底料等等。为什么？我们讲五味，辛酸甘苦咸，甘草它是属于甘味，废话，甘以缓之，它可以缓和并调和所有的味道。讲好听一点，它就是一个和事佬；讲难听一点，它就是人人喝，好不好？跟它也好，跟它也好，跟它也好，百搭。所以它在药里面几乎所有有关补的，它都会有人参、甘草、黄芪，然后像罗汉果茶，唱 KTV 喝的那一种红大海，里面就是罗汉果、大海子、甘草、陈皮，哎，又有甘草了，是不是？甘草搭配黑豆也是一种很棒的解毒剂。甘草除了刚刚讲的料理跟药用之外，它的甜味也很常被运用在食品工业，像是蜜饯、口香糖、千岛丸。甘草也可以把它拿来做巧克力的乳化剂，用来增加啤酒的酒味跟香气，提高黑啤酒的稠度跟色泽，也可以用来制造一些软性的饮料跟甜酒，是不是很百搭？虽然甘草很百搭，听起来好像很无害。如果你有以下三个症状：高血压、低血钾、心脏病，吃之前麻烦问一下你的医生。侯医师，最后来补充一点，甘草在古时候的用法，可以吗？
甘草在古时候的用法，它会用棉花吸甘草水给刚出生的小宝贝。小宝贝是什么？小宝贝，不要笑啦，你被老高规定啦。沾甘草水给小宝宝吸，用来解他的胎毒。衍生到之后呢，就大概你爸爸妈妈一定会知道，就是用甘草黄连粉，有没有沾给刚出生的小宝宝，沾在嘴巴上让他吃，去退他的胎毒。所以甘草又称国老。我还没讲五行呢，好吧。那如果你对中药材的知识有兴趣的话，记得下方留言告诉我，我们之后可以分享一些你们比较常接触到的中药材，像是当归啊、黄芪、红枣、枸杞等等的知识。好，今天影片就到这边，喜欢我的影片记得帮我按下喜欢，也别忘了按下订阅并开小铃铛，我们下个影片见。哦，回家，回家，回家。回家。